刘岩，男，28岁，河北人，澳大利亚科廷大学硕士，采矿工程专业。尊敬的12位老板、3位 HR 专家、涂磊老师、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我叫刘岩，来自涅槃重生的城市唐山，刚刚毕业于澳大利亚科廷大学，在澳洲留学期间，曾因成绩优秀担任过授课型的助教，也在生活中积极寻找兼职的工作，也在以管理严谨著称的日本寿司店担任过厨师的工作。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希望勤奋的我能够寻得一份与市场运营相关的工作。谢谢大家。刘岩老师你好。你是采矿工程专业，对，你怎么会选择这个专业？因为首先我的本科读的是采矿工程，我的家来自唐山，唐山素有煤炭之都的称号，所以当初报选专业的时候呢，因为我的成绩不是特别的优秀，所以在选择学校的时候呢，有些局限性。正好因为这个学校在河北省招的人是只招5名男生，然后我跟我父亲认为呢，这个录取率可能会高一点，所以我们就报了这个专业。然后出国继续读采矿，是因为在澳洲留学的时候呢，申请学校的时候，他们总会考虑你本科的专业，因为采矿工程属于工科。但是如果你要想报经济学科呢，他们觉得你又不行，所以我就为了保险起见呢，还是报了采矿工程。什么时候回来？我是今年2月份回来的。你有没有在线下投简历？有投过。找到工作了吗？没有，我投过2家就是国家矿类的企业，但是他们都没有录用我。没有录用反倒是投了一些其他专业，比如也投过餐饮的，也投过保险的，都招我了。但是后来想，反倒是你同专业的没招你，是吧？可能竞争压力太大吧。来，我们来看一下他的背景资料。首先检视的是我的学习能力，做助教呢，我只想体现我的3点能力。我是为数不多的作为中国留学生的研究生来担任助教的，在授课呢又要用英语交流，然后还要备课，然后还要准确的表达给各位学生，所以呢，我认为这也是一个沟通能力的体现。第2章呢，体现的是我的执行能力。大家可以看到右手边的所有的寿司呢，都是我在培训了2周以后呢，在4个小时内做完的。下面那一张呢，就是送披萨。每天晚上6点一直工作到凌晨12点，所以我想体现的是我的吃苦耐劳和踏实肯干的能力。好，谢谢大家。好，你今天来应聘的是市场运营类的工作，要求薪酬多少？6000。只在北京？北京和南京。其他地方一概不考虑？其实我在上台前考虑过，如果说是北方，我只考虑北京；如果南方的话，如果江浙一带都是可以的。来，第1轮选择徐国磊。他们都很喜欢你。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留言的职场测评题。HR 问你为什么选择现在的专业时，你如何反应？为什么 ？A. 坦诚地承认这个专业现在很热门。B. 回答因为它能够为我今后的职业发展奠定基础。选哪个？我可能会选择 B。为什么？行业的热门其实是根据我们社会和经济发展都有关系的，没有一个一直热的行业，而只有一直热的人，我觉得是。就像我们采矿业以前也很热门，然后大家都去报，但是现在又因为经济限制和环境影响，现在这个又变成冷门了。所以我觉得还是选 B 比较好一些。好，有没有不同答案？我觉得如果回到学生年代，你能选的是 A 了。那个时候大家可能还没有更多的判断，就可能哪个热门就选哪个。我觉得它会具有时代性了。比如我们这个年龄一定是选热门的。来，3位老师，这道题考的是什么？这道题实际上考的是一个人的择业观哈，包括他在面试中，就是你给别人一个理由，说你选择自己职业方向的一个原因。所以你要考虑一下后面的老板给的职位，你的这个选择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出发点，然后怎么样跟你的能力结合在一起，这样的话才不会把你前面铺垫好的这些东西给浪费掉，好吧？这是我给你的建议啊。其实刚在之前我收到了这个栏目组给我们的企业推荐之后，尤其今天的，我之前做的调查，我其实今天我对云湖集团还是比较感兴趣。而且我也来之前写了点东西，因为才艺展示我什么都没有，也不会唱歌，也不会跳舞，然后我昨天晚上写了点东西，我希望给老板看一下，就是提了一点小小的意见。赶紧
因为我也是喜欢健身，我也喜欢慢跑，所以在跑步的时候呢，我们最想的最多的事情，其实还是身边能有个人陪我们一起跑，因为毕竟自己跑还是很孤独的。所以第一个选项我就说增加用户间的互动，然后其次我提的这个建立情侣关系呢，我就是想的是，我们这个软件嘛，除了提供用户嘛，还可以有点更有意义的事情，比如说能够解决一些大家搞对象的问题。所以在跑的时候，如果这个轨迹大家都喜欢，互相点赞、互相交流的话，也许就说明你们走同样的路，就说明你们有同样的世界观，可能也会有同样的心情。所以这对2个人的相处也会有很多好处。就是这样。这个。非常感谢你瞧他那高兴的样啊。对，非常高兴。非常感谢你。首先呢，你的分析啊，非常的用心。但是。因为你之前没有了解过互联网的业务 APP 啊、数据运营啊等等很多理论性的东西，还有实践性的东西，所以呢，你只能站在一个普通用户的使用过程当中感受到的一些东西来提一些浅层的需求。那么这些东西呢，其实在我们整个在做产品的运营的过程当中，以各种的活动形式其实是可以体现的。当云湖的老总提出说不太专业的时候，其实我还是能够理解的。毕竟我这个对企业的了解可能还是不够全面，这也是为我以后提个醒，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还是先做好调查，然后充分的准备之后，再来告诉给其他的人。就是他参加这个节目，他能表现出他的诚意，而且他能够知道他自己想要什么，他也知道老板想要什么，所以他很能够在很短的时间内打动老板。作为一个公司的主要负责人之一，你是否相信我？对你的职业规划，对你来说更负责任。相信。凭什么相信？你今天才刚见面。如果他是我的上司。如果他是你的上司的话，你都相信是吧？也不是都相信，但是我肯定会尊重上司给我的意见。所以首先要加强了解嘛。基于你自己的这个留学背景，还有你所学的这个采矿的专业，我更建议你作为一个销售的助理来做起。我认为这个领域对你来说，你的挖掘价值上升的空间会更大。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性格评估吧。好，我们看刘岩同学的性格测试结果，外向性得分中偏低，说明呢他是一个偏内向的人。大家会觉得很奇怪，你看站在舞台上，头头是道说的很多，其实呢他更多的是腼腆和内向。第2章的特点是在研究型这块得分比较高，还有社交型的得分比较高。他在这段时间呢，他是有意的让自己外向。第3章呢，他的这个挑战和服务这2项得分会比较高。但服务型呢，就是说他还是喜欢去做跟人打交道的这样的工作。那么就是刚才老总说的，像销售这一块。销售我知道是从你的接口，但是那个起点可能有点低。那个部分如果可能本科或者不用留学，他也能做好这销售。你可以考虑做营销的工作，因为你在那个部分的研究性深扎，然后呢去把它，你刚才你别看你讲那些故事啊，作为一个好的 A1 来讲的话，看得仔细，写得认真，听得清楚，说得明白，很不容易哦。其实你可以考虑一下做营销的工作，而且还有些许的幽默和引人入胜啊。好，如果这一次12盏灯依然保留，每个人要准备1000元的红包，记住了啊！这个选手会不会爆灯呢？我们已经很久没有爆过灯了。你希望爆灯吗？我希望，但是我内心觉得灯不在多，1盏就行。灯不在多，1盏就行。你也挺幽默的啊！来，第2轮选择徐厚雷。还有5盏灯。来，我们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10位，从这个岳红梅开始。我觉得你还是要考虑你自身的优势，你的留学背景，你所学的专业。那么我希望能够给你提供一个职位是海外销售。谢谢。黄正士。多点给你提供的岗位是在多点广告平台来去做市场专员，面向大客户，工作地点在北京。肖慧。我可能下来再去考虑一下说，比如说百度地图有没有一个比较适合你的职位，但是我现在没有办法给你一个明确的 offer。贾军。
那东方鹰今年我们有个新的业务的板块，就是我们要在全球采买最好的课程到中国来，我们需要有一些很好的英文背景、对这里有情怀的人加入到我们这个团队里来，所以我给你的这个职位是这里边的项目的专员。那我给你提供的职位呢，是在策略发展组中间来进行客户服务，做策略上的深度的研究。好，5盏灯灭3盏留2盏，是吗？有请岳红梅、贾军谈钱不伤感情。你怎么那么热啊？激动啊！找到工作了，高兴。写好了吗？好，写好了，请揭晓。7000、6500，对这样的薪酬满意吗？不满意。你可以问一个问题。因为两位老总给我的职位可能都涉及到海外业务，我想问一下，就是这个给我的职位现在已经有成熟的团队，还是需要我去去开拓这个市场和团队？我们这边呢是之前有拓展海外市场的销售，那么呢会有专业的销售来带你一起做，你会学到销售技巧，学到更多的这个专业的知识。东方鹰现在我们这个团队已经组建了差不多4个月的时间，同时我们在海外也有一些合作的签约的代理的团队，所以这个项目是在启动和发展当中，但它成长性非常的快。好，谢谢。把另外10盏灯亮起来。有没有薪酬超过于7000呢？好，把灯都灭了。考虑一下，做出你最后的选择，好吗？好，10秒。云湖集团、东方爱鹰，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云湖集团，是吧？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这里是爆笑综艺场，咱们下期再见。